千万别等刹车失灵了才后悔没早点保养。车子但凡骑久一点，刹车盘沾满油污铁粉，轻则摩擦异响，严重的刹车打滑很危险。我都用这种刹车专用清洗剂，无需拆卸，直接对着卡层刹车盘均匀喷一遍。专用的温和配方，不腐蚀刹车配件，也不会打滑，烦人的摩擦异响也消除了。冲完刹车盘干干净净，让刹车保持良好制动状态。定期清洗刹车真不能忽略，摩托车、电动车都能用，价格不贵，左下角囤2瓶更划算。